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性感写真与两大巨星合作，粉丝狂热期待。根据香港媒体报道，王晶执导和编写的新电影《头号通缉》已经开始制作。这部电影标志着张家辉和冯德伦时隔21年再度合作，他们将在片中分别饰演警察和匪徒。令人意外的是，流量小花赵丽颖被选为女主角。据报道，故事发生在上世纪90年代的广东渔村，主要讲述了录像厅老板张维的故事。他是一个性格懦弱、畏世的人，但对妻女十分关爱，总是面带笑容地接待客人。然而，当他到了香港后，却变成了一个凶残冷静的头号通缉犯。根据简介可见，赵丽颖有可能在电影中扮演张家辉的妻子或女儿，但预估她的角色发挥可能不会太突出。当然，由于电影尚未开始拍摄，一切都可能发生变化，也许到时候她可能不会参演了。赵丽颖是出生于1985年后的女演员中的杰出代表，她以出演新《还珠格格》中晴儿一角而引起了广泛关注。随后，她在《陆贞传奇》中的出色表现使得她迅速走红，从此后接连出演了《花千骨》《楚乔传》《知否》等重要剧集，稳坐一线女演员的地位。去年，赵丽颖在《花开半夏》中扮演了女主角的角色，她成功的转型为年代商战剧，并且她的颜值和演技依旧保持着高水准。她在没有获得白玉兰最佳女演员奖后，在微博上分享了一张照片，照片中是赵丽颖孤独地躲在一个角落里。她还表示这已经是她第三次参与陪跑，但她会继续努力。今天，赵丽颖发布了一组令人惊艳的写真照片。她身穿一件白色深 V 吊带裙，时而展示自己迷人的事业线，时而展露出美丽的背部，给人一种性感迷人的感觉。她的工作室在介绍中这样写道，她优雅地穿着粉色长裙，轻纱随风摇曳生姿，将光芒撩拨得分外妖娆。微笑间闪耀的星光进入眼帘，仿佛能从赵丽颖的眼中洞察到整个银河系。双引号，赵丽颖穿着一件白色的深 V 吊带裙，她美丽的脸庞非常清秀与高贵，明亮如水的乌黑秀发随风飘动，同时她还展示出了自己迷人的事业线。在红色灯光的映衬下，她散发出一种绝对性感而引人注目的气质。赵丽颖与张家辉和冯德伦的合作实在是令人翘首以待，这三位杰出的演员汇聚在一起，无疑将为观众带来一场精彩的表演盛宴。赵丽颖一直以来都以她的多才多艺和深厚演技而备受瞩目，她的演技不仅让她在娱乐圈站稳了脚跟，还让她在观众心中留下深刻的印象。与张家辉和冯德伦这两位资深演员的合作将会是一次才华横溢的对决，这个项目必定注定充满挑战和机遇，而赵丽颖正是那位能够应对各种角色和挑战的演员。从标题中提到的写真，我们可以看到赵丽颖的肤色白皙，容貌美丽，她的性感魅力再次得以展现，给人以惊艳的感觉，这也为她在新项目中的表现增加了期待值。观众们热切期待着看到她在这个合作中所呈现的不同风采。这个项目的成功将不仅仅依赖于演员们的表演，还有导演、编剧和制作团队的努力。但有了赵丽颖、张家辉和冯德伦的加盟，这部影片注定会备受瞩目。这是一次值得期待的合作，我们期待着看到他们如何共同创造出一部杰出的影片，让观众再次陶醉在电影的世界里。希望这个项目能够为我们带来惊喜和感动，也为中国电影注入新的活力。请问大家喜欢这组赵丽颖的美图吗？大家期待她能与张家辉、冯德伦合作吗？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